爱看恐怖片的朋友都知道，电梯、校园以及厕所被并称为恐怖题材的三大高发地。其中电梯又以狭小的空间和封闭的特性，成为了许多导演刻画惊悚场景时的最爱。但是近日在台北，原本只会在电影中出现的恐怖场景竟然血淋淋呈现在现实生活中。一名女子因为操作电梯不当，竟被夹在电梯夹层中7天，活活被饿死。穿着黑色上衣、黄色短裤的女子，当时就是搭乘电梯到6楼，却不小心卡在电梯和铁拉门夹缝中间。8月14号下午4点26分，电梯内监视器录下女子最后的身影。那手还是脚踩在那个电梯。20号晚间9点多，一名老伯按错电梯楼层到了6楼，电梯门一打开，没想到一具女性遗体瞬间倒进电梯里。被困了7天的女子遗体全身发黑，老伯与女尸对峙了20多分钟之后，才把遗体拖进电梯里面，赶紧报警。后来他手机了，给他女儿，他说他卡在电梯里面了，然后有人指在里面。你从电视机后面看到了？看到就是阿北在那边，电梯就开关，不能上下了啊。48岁的陈姓死者长期住在5楼赡养院，当天疑似神志不清，四处游荡。事发地点就在这个电梯口，死者卡在夹缝中动弹不得，偏偏旁边的紧急电铃故障，电梯按钮又在拉门外侧，女子根本求救无门，直到20号晚间才被发现。6人是私人的，他把6楼的那个电梯口的那个外面都封起来了，不让人家进入就对了。那可能他这个死者就是上到6楼以后，他可以按座上6楼门打开，他就出来碰到铁门，他想要回来之后电梯门关起来就下去。为何死者受困多日都没人知道？因为电梯门有内外两层，只有按到要到的楼层，外门才会一起开启。但是7天来都没有人进出6楼，直到老伯按错才让死者重见天日。但是电梯通道属于公共空间，住户却设置拉门还上锁，导致女子受困直到饿死。发生如此的致命意外，大楼管委会和上锁的住户恐怕都难辞其咎。